没来过的人，从内地没来过的人，他们都以为新疆只是沙漠，然后就是山，然后每个人骑着马，骑着骆驼。你们也肯定刚开始到这也是这样想的。对。我们生下来就伴随着音乐，我们小时候从小的我们只要有记忆了，我们的父亲母亲，因为他们就是一种那热爱艺术的人，所以说他们就每一个人都热爱艺术，所以说摇滚乐没有了，感觉我的灵魂就不在了，感觉就这样的。我喜欢爆裂的东西，然后比如说我听轻东西，感觉就少了一些东西。我觉得特别奇，我们单位的人就说啊，你太奇怪了，你这样穿太奇怪了，你这样说话太奇怪了。我有时候哈哈笑，他们说哎，女孩子不能这样笑。然后我说我喜欢。你为了一个东西，如果就比如说为你的民族、为你的家乡唱歌，唱了几年，但你得不到那样子支持的话，心里也会一种打击，但这个打击不会打倒 CCP 的，不会打倒新疆 hiphop。我们爱这个音乐，我们必须得把这个音乐做下去。